天地分阴阳，万物有五行。在中医的视角里，我们的五脏六腑藏着一套古老的平衡密码。肝属木，如同春天的树木般舒展，它主疏泄，能让气血畅行无阻。心属火，像火焰般温暖，主宰着血脉与神志，是生命的动力源泉。脾属土，似大地般包容，负责运化水谷，为身体提供源源不断的养料。肺属金，如秋天的消杀之气，主气司呼吸，还能通调水道。肾属水，像源泉般滋养，藏精纳气，是生命的根本所在。它们遵循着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生木的相生规律，也暗藏着木克土，土克水，水克火，火克金，金克木的制约之道。阴阳平衡，五行调和，身体才能如四季轮回般生生不息。这就是中医看待生命的智慧，从自然规律里读懂我们的身体。养生五味对应五脏，酸入肝，如番茄、莲藕等蔬菜适合疏肝理气；甘入脾，胡萝卜、山药等有健脾养胃的功效；苦入心，苦瓜、苦苣等可以清心降火；辛入肺，辣椒、大蒜等能宣肺解表；咸入肾，白萝卜等略带咸味的蔬菜能滋养肾气；酸甜苦辣咸合理搭配更健康。